做炸锅巴的制作大纲，取烘焙纸，中间放入热白饭，用擀面棍擀平。起一油锅加热至160度，放入擀好的白饭，炸至定型后翻面，直到油锅泡泡变小，锅巴两面金黄酥脆，即可捞起吸油，放凉备用。同一油锅转小火，放入压干表面水分的水煮蛋，炸至金黄，捞起备用。另起炒锅，加入少许油，放入洋葱丁、蒜末炒香，再加入猪脚肉炒至上色。转小火，倒入姜黄粉、匈牙利红椒粉拌匀，接着加入元荽子粉、味精、鱼露炒匀，拌入罗望子粉、罗望子泥，再淋入棕榈糖浆、水拌匀煮滚，放入炸蛋收汁盛盘，摆上香菜叶、锅巴，就大功告成了。